这个女人简直不要命，她要凭借枪里仅剩的2颗子弹对抗最强的战争机器人珍宝。珍宝高3米，腿长1.8米，装备了1008小型火箭弹装备库，移动速度100米每秒。刚一露脸便打开扫射模式，女人却丝毫没有畏惧。她在弹火间快速移动，先一颗子弹打爆上方的巨型油管，给珍宝洗了个澡。等珍宝刚漂移到路口，女人又一发子弹袭来，珍宝全身瞬间燃烧，女人露出胜利的微笑。谁知就在下一秒，珍宝背部的装备库竟启动了消防灭火系统，全身大火被瞬间扑灭。女人无计可施，只能躲在破旧的装甲车后观察敌情。忽然，一个挂件吸引她的注意，紧接着女人便被机器人打倒。女人咬牙艰难地爬了起来，看到自己的2根手指竟然是机械做的，女人简直不敢相信。但刹那间，女人便被定格了，周围的战斗场景变成了一个封闭的实验室。原来女人也是战斗武器，然而女人呢却没有完全被机械化，竟还有人类自主意识，这是怎么回事呢？具体让博言给大家讲讲。原来啊，这有一家研制人工智能武器的研究所，将生前是无敌战神的真一进行了死后打倒克隆，然后再放入了人体躯壳中。真一的女儿贤博士是负责人，她妄图为韩国军方打造一支超强 AI 作战神兵。可惜啊，这目前研发进展受阻，已经是真一第17次倒在了装甲车这里啊。克隆岛也报废了整整17个，军方的高层很是不满。于是呢，这研究所的金所长剑走偏锋，就在第18次战斗实验开始前呢，率先击中了真一大腿，来测试真一是否能够被激发超强的战斗力。而就在此刻啊，第18回的实验也正式开始。真一是带着腿伤从中醒来，然后被排机器人呢用枪指着脑袋。没想到真一突然暴起，跟一个机器人展开了殊死搏斗。可惜啊，这还没斗上2个回合，真一便被机器人直接踩在了脚底。真一也当场闭眼认输，金所长简直怒不可遏。可就在这会儿呢，检测人员看到这克隆脑中居然有一块未知区域，只见真一迅速反抗起来，徒手暴击所有的机器人。但是啊，这还没坚持1分钟，便又被击倒了。这回的实验虽然失败，但是金所长猜测的那块未知区域就是真一的超强战斗力核心。看来啊，这在测试之前让真一受点伤还是有用的。金所长决定测试第19回，再次如法炮制一般弄伤了真一，来激发真一的超强战斗力。金所长严肃下令砍掉真一的一只胳膊，只见这切割机是迅速到位，对准胳膊直接切下。真一虽然不是真人啊，但是疼痛感却跟真人一样痛苦。就在刹那间呢，这机油迸溅出来，可那块未知区域却再也没有出现。另一边的贤博士看到这一幕，眼睛简直都要喷火了。虽然母亲已死，但他却无法看到跟母亲长相一样的机器人被这样残忍对待。于是这贤博士不动声色地调低了真一的疼痛感知。第19次实验的失败让金所长也彻底发了火。如今敌人不断进攻，如果再不造出无敌的真一，他们都会沦为敌人的奴隶。原来就在2135年，地球由于环境恶化，已经不再适合人类居住。于是啊，这人类在太空建立了80座庇护所。但是没过多久呢，其中3座庇护所内发动内战，企图称霸太空。无敌战神真一便横空出世，建立了联合军反击。可惜啊，这最后在炸了敌人老巢的时候，真一不幸英勇牺牲。但是人类在真一身上看到了希望，于是便决定克隆真一大脑，打造出一支作战神兵。贤博士在35年间耗尽了所有心血克隆真一，导致被治愈的肺癌是再次发作。如今啊，癌细胞已经扩散到了全身，贤博士最多只能活3个月。医生建议他进行大脑克隆，然后再转移到人造躯壳。而这躯体选择呢，一共有3种类型。A 型躯体费用昂贵，但是可以享受生老病死、婚丧嫁娶的权利。B 型呢稍微便宜一点，但是需要为政府提供大脑内所有的数据。C 型是完全免费，但是啊，这却要丧失人类的基本权利，授权研究所克隆出无数个一模一样的自己，彻底沦为政府和资本家的工具人，就像是现在的真一。可谁都没想到，如今却传来一个噩耗：阿德里安国是突然和解，高层决定呢停止无敌真一的研发制作，转而研制这服务型的智能真一。贤博士的心中是顿时有种不好的预感，他立马找出了所有的真一躯体，结果发现啊，有一个躯体正在被取出使用。贤博士根据模型 IP 发现，有一个同事竟然在跟真一的躯体开车。原来啊，这真一转型的第一步就是被做成那个方向。贤博士赶紧给真一披上了衣服，转身一把掐住同
同事是慌忙解释，这是研究所的决定，我也只能顺从啊。贤博士对研究所也彻底失望，他决定要归还母亲的自由。于是这贤博士来到了实验室，启动了18号真一，跟母亲进行了最后一次对话。没想到真一突然发问，你能帮我打听一件事吗？我女儿的手术到底成功了吗？而就在此刻，未知的区域再次闪烁，原来只要真一想到女儿，就会爆发惊人的战斗力。而开头那个挂件就是小时候的贤博士在做手术前送给真一的幸运娃娃，所以我们的战神真一才会在关键时刻分神。贤博士是满眼含的泪水，他的母亲虽然变成了 AI， 但却依然记得自己。他也告诉了自己的母亲，手术非常成功。而就在这一刻，母女二人算是另一种意义上的相认。贤博士立马让母亲待机，然后删除了未知区域，不让其他人发现利用。这意味着真一不再记得贤博士，但这不重要，他只要母亲活着，就什么都够了。真一虽然是待机状态，但却依然能听到外界声音。贤博士立马告诉真一你是一个杀人机器，自己必须反抗逃走。贤博士做完一切后，不想停止研究的金所长再次进行了战斗实验。这回真一如往常一样在同一个位置失败。金所长是无奈叹了口气，然后走出了实验室。结果没走2步，他便发现了不对劲儿。他赶紧返回了实验室，调出了刚刚的实验画面，竟然看到这真一并没有被打中，而是故意装作被击倒。看来真一听到了贤博士的话。基地警报瞬间拉响，而所有的战斗机器人全部出动抓捕真一。贤博士则把其他真一的克隆数据进行了彻底删除。18号真一这边呢，他瞬间解决2个科学家，来到了一个储藏基地，这里摆放着50个一模一样的他。机器人很快抵达这里，真一混迹其中，但还是被发现了。真一直接发起了进攻，脚踹手抡，原地爆摔，外加徒手穿机甲，一套杀招用的是行云流水啊！但是这机器人胜在数量多，他们从4面8方围攻真一。真一被短暂打倒之后，直接腾空跳起，用了一招360度的双腿绞杀。可纵使真一单打独斗再厉害，但却也无法抵抗千军万马。真一一个不小心就被机器人卸掉一只胳膊，接着这脖子被死死掐住，眼看真一就要窒息。突然真一扯过右边的激光器，对准机器人的眼睛。就在下一秒，激光刺瞎了机器人的左眼，真一紧跟了一脚回旋，但还没休息2秒，真一就被一个机器人一把掐住了脖子，高高举起。这下真一是必死无疑啊！可就在关键时刻，贤博士突然出现，一把数据线插入了机器人，直接删除了作战指令。此刻又来了大量的武装机器人，贤博士被一个机器人扶走，而其他机器人则彻底消灭了真一。但是这机器人队长却发现了端倪，他调出监控一看，原来就在几分钟之前，贤博士就把真一大脑转移到了机器人身上，现在早已顺利乘坐地铁开溜。结果这刚上了车就碰到了金所长，金所长直接开枪击倒了贤博士，真一立刻扑了上去，跟金所长扭打在一起。虽然真一不记得贤博士，但他知道贤博士肯定是帮自己的好人。突然这手枪走火，金所长的眼睛中了一枪，他看向了地铁玻璃，竟然发现自己同样也是机器人。金所长不敢相信自己居然根本不是人类，他顿时心中怨气横生，爆发了超强的战斗力，一个蜘蛛爬墙是再次跟真一扭打起来。愤怒给了金所长无穷无尽的力量，他抱起了真一，怒摔车外。幸好我们真一身手灵活，很快爬了上去，从侧窗跳入，直接来了一招凌空飞踹，外接一招3步上杆，转身回抡，当场打趴了金所长。可就在这会儿一排武装机器人在对面疯狂扫射，他们迅速闯入地铁，对真一展开了疯狂进攻。金所长趁此机会发射了钩线，勾住真一，限制真一作战。而一旁的贤博士一看大事不妙，当场用肉体抱住了机器人，结果被重力直接甩飞。而真一看到这一幕，超强的战斗力再次被激发，他一把拽掉了钩线，蹬墙飞身回走机器人。金所长立马拿起了重武器朝真一发动射击，真一冲过去一脚把他踹飞，谁知这又一个机器人为金所长保驾护航。金所长立马从地铁底部猛然撞出，然后一把扯下了真一。此刻地铁摇摇欲坠，跟另列地铁相撞，真一迅速滑了下去。金所长趁此机会再次射击真一，这时贤博士射出了钩线，真一抓住钩线被立刻调到了上层车厢，而金所长也随着下层车厢彻底隐藏黑暗深渊。此时的贤博士已经来到了生命的终点，真一要带他走。贤博士是告诉真一，你不用担心我，只想着自己就好，请一定要自由的生活。说完便推了一把真一，让真一赶快走。真一心中感动，知道贤博士是不想拖累他。
于是真一给了贤博士一个拥抱，还蹭了蹭贤博士的脸颊，就像是小时候那般。这一刻，贤博士终于没了遗憾，他在生命的尽头也感受到了母亲的温暖。而真一则来到了高山之上，眺望远处朝阳，思考自己何去何从。本片到此结束。本名叫真一，本期问题：如果你的大脑也能转移到 AI 的躯体上，你想要什么样的身材呢？选苗条身材的扣31，选威武雄壮身材的扣32，选穿衣显瘦、脱衣有肉身材的扣33。真一不仅诠释了一个作为女性踏足战争领域，能够在战场上大杀四方的英雄形象，还诠释出母性的光辉。哪怕是变成人工智能，也依旧挂念女儿，更愿意为女儿付出生命。本片好看，推荐你看原片。好了，本期内容就到这了，记得给熊熊点赞，还有关注和订阅。我们下次再见，拜拜。